这辆是阿奇的变形警车。哇！让狗狗阿奇来驾驶警车。OK。开始变形喽！哇，变成了一座高塔。哇！装上炮弹。OK。发射。这边也可以装上炮弹，发射，变回警车，出发去巡逻。前方有霸王龙出没，不好，小鸡有危险。阿奇赶紧掉头过去救援。阿奇到了，变成高塔。哦，霸王龙好可怕！装上炮弹，瞄准，发射。霸王龙被击倒了，霸王龙灰溜溜的逃跑了。小鸡可以坐电梯下来。小鸡得救啦！阿奇的任务也完成了。Perfect。这辆是毛毛的水面救援车。哦。让狗狗毛毛来驾驶。OK。红色的救援车好炫酷啊！车尾有一座水泡，装上水弹。OK。发射，收好水泡，毛毛要出发去巡逻了。Let's go。佩奇上船，乔治上船，他们在玩海盗船。糟糕，草堆着火了，救命啊，救命啊。毛毛听到求救声，赶紧掉头过去。毛毛到了，升起水泡，装上水弹。 OK。 发射，终于扑灭大火了。毛毛的任务完成，可以离开了。佩奇和乔治也安全离开。这辆是天天的水面救援车。让狗狗天天来驾驶。OK。翅膀可以翻转，天天要出发去玩喽。这辆是灰灰的水面救援车。让狗狗灰灰来驾驶。Go。车尾这里有个夹子，灰灰要出海去玩了。小猪佩奇今天过生日啦！罗汉来给佩奇庆祝，还有丹尼。先切一个橙子。 OK。 切成两半，拿给谁吃呢？给佩奇吃吧。好甜的橙子。再切一根香蕉。 OK。 切成两截啦，
拿给罗汉吃。罗汉吃得好起劲，再切一串葡萄。OK， 切好啦，给水獭船长吃。葡萄也很甜呢，来切个哈密瓜。OK， 切成了两半，给丹尼吃。哈密瓜好清甜，还要切草莓。OK， 切成两半，给乔治吃吧。乔治好喜欢草莓。当当，蛋糕端上来喽！佩奇过来啦！佩奇，快吹蜡烛吧。OK。好了，把蜡烛拔掉。要切蛋糕喽！切好了一块，装在盘子里。哇！拿给罗汉吃。真美味。再切一块。OK。切好啦，放到盘子里。Perfect。拿给水獭船长吃。很好吃。来切第三块，装到盘子里。Great。给丹尼吃。好香的蛋糕。切第四块。OK。装到盘子里。Cool。给乔治吃。好好吃哦。佩奇，来吃最后一块。太好吃了。佩奇坐上海盗船，还有乔治，还有丹尼，罗汉也坐好，海盗船启动喽！太好玩了！罗汉下来吧，丹尼也下来，还有乔治。佩奇也下来。这辆是毛毛的红色消防车。Cool。狗狗毛毛来驾驶。OK。装上水弹。发射。哦，房屋着火了，小兔子被困在了屋顶。拿上篮子。OK。毛毛赶紧过去救援吧。到达现场，消防车变形，发射水弹，终于把火扑灭了。消防车恢复原状，用飞行器带着篮子飞到屋顶。快进来篮子里，飞回去。
小兔子得救了，毛毛任务完成。这辆是小丽的工程车，狗狗小丽来驾驶。工程车的前边有铁铲 ，Great。后边有钻头 ，Perfect。出发喽！到啦，掉头，用钻头来钻取石头。哇，好多石头啊！让小丽把这些石头推走吧。这艘是路马的快艇，狗狗路马来驾驶。快艇可以伸出钳子，出发。路马的任务是清理草堆。这架是阿奇的飞机，狗狗阿奇来驾驶。装上炮弹，发射，再把炮弹装回去。阿奇出发，发现一只霸王龙，阿奇飞过来了，发射炮弹。好了，阿奇任务完成。我们有一艘长长的游轮，好豪华啊 ！Perfect。这是水塔船长，让他来驾驶游轮。这里有个双层床。犀牛罗汉过来睡觉，小猪佩奇也来睡觉，还有行李要放好。一艘小船，把它挂在吊钩上，游轮还可以打开。佩奇睡醒啦，出去玩吧。佩奇来玩滑梯喽！真好玩。犀牛罗汉也睡醒了。给犀牛罗汉套上游泳圈，来玩水喽！水塔船长来到了餐厅，选一下今天吃什么。选好了，吃饭吧。吃饱喽，再到船头吹吹风，把小船拿下来，放在这里，让佩奇来驾驶。出海去兜风喽！兜风回来啦，佩奇下船。OK。佩奇来到了剧院，坐好吧。罗汉也坐好，开始看剧喽。看完啦，佩奇走了，罗汉也走了，拜拜。佩奇要来餐厅选吃的，
小心一点。佩奇要来晒太阳，罗汉也坐好。下午茶时间到了，水獭船长要坐电梯上去。到达驾驶室，准备开船出海。这是一个密封箱，我们把它打开。打开喽！这是一只可爱的小蜜蜂，飞起来喽！小蜜蜂过来这里转圈玩。休息吧，是六边形的蜂巢。休息好了，再来花朵上采花蜜。采好了，过来池塘里玩玩水吧。蜜蜂肚子饿了，给它吃点东西。吃饱了，再来拆开小猪佩奇的玩具。小猪佩奇的超市开业喽！小蜜蜂买了好多东西啊，来看看小蜜蜂买了什么。OK。新鲜果汁，蜂蜜，果盘，樱桃汁，糖果，都装回购物车里。OK。打开抽屉，小蜜蜂给的钱收好。回家喽，到家啦，把东西放好。猪妈妈也挑了好多东西，有牛奶、樱桃汁、盒饭， Perfect， 都装好吧。打开抽屉，收好猪妈妈给的钱，猪妈妈可以把东西拿走了。OK。猪爸爸也来买东西啦，他买了稻谷，两个盒饭 ，Great， 一瓶樱桃汁。都装回购物车里，准备结账。打开抽屉，收好猪爸爸给的钱。猪爸爸可以回家啦。Let's go。这是警长补补，穿上变形机甲。补补变成了机器人，出发去巡逻。巡逻回来啦，开始变形吧。旋转双腿到后边，固定好。收起手臂，这边也是一样。补补变成了汽车形态，出发。
还可以弹射出发。这是船长补补，也穿上机甲。船长补补变成了机器人，出发。补补回来了，开始变形，合并双腿，打开后盖，把双腿放到后边固定好，再收起手臂。补补变成了一艘气垫船，出发。还可以弹射出发。这是机长补补，给他穿上机甲。机长补补变成了机器人，出发。准备开始变形吧。 OK， 合并双腿，再旋转到后边固定好，收起手臂，补补变成了一架飞机，起飞喽！弹射出发，拆开第一个格子，是一头棕熊。第二个格子，是一只小鹿。哇哦！第三个格子，是一只蜗牛。第四个格子，哇，是一个小房子。毛毛要进去房子里面。拆开第五个格子，是小狗猪猪。第六个格子，是一只小猫咪。第七个格子，是一个火坑。哇！灰灰和阿奇过来烤火了。第八个格子，是一个小帐篷。 Perfect。 猪猪要到帐篷里休息。第九个格子，是小狗天天。第十个格子，是一只小鸡。第十一个格子，是一个池塘。第十二个格子，是一棵松树。第十三个格子，是小狗毛毛。第十四个格子，是小狗鹿马。第十五个格子，是一只海龟。第十六个格子，是一只小兔子。哇！第十七个格子，也是一个帐篷。哇！第十八个格子，是小狗阿奇。第十九个格子，是小狗灰灰。Great。 第二十个格子，
狗小丽。哇哦！第21个格子是一个灯笼。哇哦！这是医生装甲，转一圈看看，好炫酷啊！这是百变校巴医生，让他来驾驶机甲，机甲还可以变形，开始变形吧。变形完成，变成了一辆救护车，弹射出发，再来一次。 OK， 掉个头，弹射出发。好了，上车吧，出发去救援了。 Let's go。到达现场，开始救援。这是消防队长装甲，手臂可以转动，转一圈看看，好结实的装甲。这是消防队长，让他驾驶机甲。 OK， 消防队长装甲也可以变形。当当，变成了一辆消防车，弹射出发，再弹射一次。OK。好了，上车，出发去巡逻。到了，就在这里巡逻吧。这是车长机甲，转一圈看看。让车长来驾驶。 OK， 车长机甲也可以变形。 Great， 成了一辆赛车，弹射出发，上车。 Let's go， 再次弹射，上车，准备去比赛了。到达目的地，开始比赛吧。这辆是狗狗阿奇的警车，车身是蓝色的。哇哦，是阿奇在驾驶警车出去巡逻喽。就停在这里吧。这辆是狗狗灰灰的垃圾车，车身是绿色的，是灰灰在驾驶垃圾车，出去干活喽。把垃圾清走，任务完成，就停在这里吧。这艘是狗狗毛毛的快艇，车身是红色的，是毛毛在驾驶快艇。毛毛要下水去了，
浪来这里挺好吧？这架是狗狗天天的飞机，车身是粉色的，是天天在驾驶飞机。天天要出去巡逻喽。这里，这辆是狗狗小丽的推土机，车身是黄色的，是小丽在驾驶推土机。OK， 出去干活喽！小丽来这里铲泥土，卸下泥土。去，任务完成，停在这里吧。这艘是陆马的快艇，车身是橙色的，是陆马在驾驶快艇。陆马要出海去了。回来啦，停在这里吧。这是猪妈妈，她戴着帽子，穿着手套。猪爸爸也戴着帽子，穿着手套。猪爸爸和猪妈妈要出门去玩啦。这是海盗船。猪妈妈要坐上来玩。OK。还有猪爸爸。这是小猪乔治，他戴着一顶紫色的帽子。这是小猪佩奇，他戴着红色的帽子。佩奇和乔治也要出去玩了，让乔治坐到海盗船上。 OK。佩奇也坐上来。OK。海盗船启动喽！哇，好刺激啊！猪妈妈要坐好哦。好啦，猪妈妈下来啦。猪爸爸也下来啦，佩奇也下来吧。OK。最后是小猪乔治，佩奇要来滑滑梯，先坐电梯升上去。OK。哎呀，佩奇摔倒了，幸好没事，继续过来滑滑梯喽。滑梯好好玩。这是一艘海盗船。狗爷爷在开船。狗爷爷要出海去。狗爷爷出海回来啦，打开船舱，里面有两张床。Perfect。佩奇过来睡觉，乔治也来睡觉，他们俩正在呼呼大睡。佩奇起床喽，过来换衣服。哇哦，佩奇换上了海盗的衣服，盖好船舱，掉头，
佩奇上船，他要出海去玩。兜风去喽！海盗船回来啦！佩奇下船吧。Okay.